位小伙伴，你们好吗？这里是山乌龟。我上次不是在洱海月湿地下午看到好多鸟吗？那时候想给大家拍一期带大家观鸟的视频，最后回家剪辑了一下，发现素材有点不够。然后今天我又跑到这里来，再补拍一次。我后面就是洱海月湿地，然后现在太阳已经落下去了，开始起风了，可能是我是一个非常严重的拖延症患者。那本来拍鸟这种事情最好是有阳光，效果会好很多。但是我今天下午出门晚了，然后我之前还去健身，健完身以后过来遇上晚高峰，再到这里以后一点光都没有了，我只能碰碰运气了。不过没有太阳的话，现在有月亮，给你们看一下月亮。我先给大家做一个背景介绍。洱海月湿地公园呢，位于大理的下关，是一个人工恢复的湿地公园。每年秋天和冬天，这里吸引了特别多的水禽过来觅食和越冬。冬天是一个看水鸟比较好的时机，因为这时候水面上的植物都衰败了，视野会比较广阔，比较容易目击到你想看的鸟。すぐ
他们好像赶走了另一对赤麻鸭，然后占领了这块地。也不知道到底这块本来是谁的，是他们入侵别人，还是他们赶走了入侵者。现在光线已经非常的弱了，你看我后面的月亮也开始亮了起来。那我们今天的分享差不多就到这里就结束了。我现在风吹得我泪目了已经，然后我手也特别的僵，有点抖。今天我们只是看到了这里丰富的水鸟种类中的非常小的一部分。如果大家喜欢这样的视频的话，那我以后会多多的到户外给大家录这样的分享，也请大家积极的点赞、转发、评论，还有 follow 山乌龟这个号。我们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爱你们。不知道有没有来晚了，不知道紫水鸡还在不在等我们。现在这个太阳已经落下山好久了，虽然相机里面还很亮，是因为它自动曝光比较厉害，但是现在我已经肉眼有点看不清楚鸟是什么鸟了。我也有点冷，今天我们就拍到这里吧。